这回我们来到北海道船路西达卡拉农园。虽然这里的冬天零下20度，极为寒冷，却栽培着无肥料蔬菜。今天从早上开始就在下雨，但是为了出货，一早就开始收摘长扁豆的工作。长扁豆会一直不停变大，稍不注意就会长得过大，所以收摘时要特别注意，小心观察。下霜之前的7月中旬到10月上旬，收摘长扁豆是每天必有的劳作。一般来说，使用剪刀收摘比较好，因为通过剪刀可以避免长扁豆互相传染疾病。但是在这个农园却不用担心，因为无肥料栽培的长扁豆抗病能力很强，相反，用手拉伸摘长扁豆容易伤害到周围的长扁豆，所以在这里尽量使用剪刀收摘。一根一根的去采摘，很难判断到底收摘到了哪里。今天收摘这些就刚刚好吧。那些变得过大的、长弯的、被虫蛀的长扁豆留在家里自己吃。自己留在家里吃的都这么美味了，那些出货的长扁豆该有多么好吃啊！今天我们用长扁豆做个什么菜呢？炒锅里放入油加热，先慢慢的放入一根长扁豆，等到锅里的声音差不多了，再放入其他的长扁豆。等到香味出来了，将长扁豆从锅里捞出来，调味尽量简单，只用盐。这样一道美味就完成了。今天大家辛苦了。
ねばっぽえころやスクコルネきはえいぺれくいかわくいべれきはえいみれくいかわくいみれえ